哟，还挺精细哈，雕了个，雕了个雕，雕了个雕。哎，这不笛子吗？是吗？我看啊。小螺号滴滴滴吹满飞，你倒是吹啊！是笛子，这么明显，你还用我看看？小螺号滴滴滴吹满飞，是笛子呀！感觉你们俩没有一个记住最后一句，是不是？海妖听了展翅飞，这重要吗？惊喜，你给我翻译翻译，什么叫惊喜？难道你听不懂什么是惊喜？哎呀，惊喜吗？翻译出来给我听，什么恩啊的叫惊喜？什么恩啊的叫恩啊的惊喜？不是，我怎么就感觉我这个生命就让你们给我浪费了呢？我呀，浪费了吗？没有啊！哎，我也觉得没有啊。20分钟了，你还是没能接受你的玩具熊我会说话吗？我要是6岁，20分钟兴许够。我今年26了，本科毕业，我相信科学呀，我。这有什么的呀？我就是来陪你过个生日。行，就算我背叛一次科学，我接受你。找着了，找着了，找着了。哎呀，哎，哎，哎，找着了，找着了啊！那你再给我解释解释这个。解释。啊，我给你解释一下啊，这个。叫生日帽，过生日时候戴。不是，他还没接受，咱俩能说话？20分钟了，你还没给他解释清楚？你行你来，我10分钟就够。哎，我是匹诺曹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这样，我再背叛一次科学，我接受你们俩。哎，行不行？好了，那个意大利面好了，快快趁热吃吧。但是我们家冰箱怎么也活了呢？怎么着，不爱吃意大利面？啊，行，我再给你握个荷包蛋啊！你等会儿啊，那是蛋的事儿吗？对呀、啊，你过生日得吃长寿面呢，你吃什么意大利面呢？我这里边只有意大利面呢。不对呀、啊，我在家都吃意大利面呀。你就是意大利的，你可是吃意大利面。意大利怎么了？我是过生日，你怎么了？意大利面，你听，别吵了，我吃，吃完你们就能走了吗？吃完就算过完生日了吗？没有，还得送礼物。还得点蜡烛，还得许愿，还得吃蛋糕，那走不了。第一步，送礼物，我先来。哎，我这有一袋尘封多年的速冻水饺送给你。你这不是我自己的吗？啊，哎，送给你，礼物。这啥呀？鼻子。鼻子。啊。这不笛子吗？是吗？我看啊。小螺号滴滴滴吹满飞，你倒是吹啊！是笛子，这么明显，你还用我看看？小螺号滴滴滴吹满飞，是笛子呀！感觉你们俩没有一个记住最后一句，是不是？海妖听了展翅飞，这重要吗？哎，小熊，你的礼物呢？哦，我买了一个蛋糕，冰箱，哦、拿出来。哇，蛋糕！这是披萨，这就是蛋糕啊！这叫披萨啊！现在叫披萨了，以前也叫披萨。哎，那我蛋糕呢？那我哪知道你蛋糕呢？你不是买蛋糕了吗？对呀，昨天趁你睡觉，我拿你的手机点了一个外卖。我的手机？你的手机？我说我要一个蛋糕。过了一会儿，咚咚咚，有人敲门。我打开门一看，是个外卖员，他吓了一跳，问：“你是谁？”我说我是熊。他扔下蛋糕就跑了，跑的时候还摔了一跤。我拿起蛋糕给了匹诺曹，匹诺曹特别开心。哈哈哈哈！我接过蛋糕，想看看蛋糕长什么样。但是熊说：“哎，先别拆，给他个惊喜。”匹诺曹又问：“惊喜？你给我翻译翻译，什么叫惊喜？难道你听不懂什么是惊喜？哎呀，惊喜吗？翻译出来给我听，什么恩啊的叫惊喜？什么恩啊的叫恩啊的惊喜？哎呀，惊喜就是你把它放进来，明天打开就是惊喜。哦，这恩啊的就是惊喜啊。于是我把蛋糕递给了冰箱，我打开了门，匹诺曹说放，然后就到了今天，
你过生日拿出来的应该是这个蛋糕啊，但是拿出来的是个披萨。蛋糕长什么样啊？蛋糕应该是这样的呀，但是现在桌子上它是个披萨。我就问，我蛋糕哪儿去了？哎，刚才有那么几秒，我好像看着蛋糕了。不可能，这是披萨呀！昨天我明明点了一个外卖，外卖员来了以后吓了一跳，我拿起蛋糕给了匹诺曹，匹诺曹给了冰箱，哇！然后就到了今天，拿出来的是一个披萨，这对吗？不对，拿出来的应该是什么呀？拿出来的应该是这个蛋糕啊！现在蛋糕也在这儿了，有问题吗？没有问题，继续过生日吧。哎，不是，我怎么就感觉我这个生命就让你们给我浪费了呢？我呀，浪费了吗？没有啊。哎，我也觉得没有啊。我哎，这太亮了，没气氛，谁把灯关下去？哦，我去。他咋不动了呢？插头掉了。好了，我去。哎，你回来吧，祖。好了，我去。哎，你线短，你不知道吗？好了，我去。我去，我去，祖宗。你给他买个插线板不行吗？好了，你别动了啊。哎哎，谁把灯关了？我不说好了我去吗？你都去四遍了，许愿吧。啊啊，四遍了，最后一趴了，是不是？嗯嗯，好，我希望我能变成双开门的。我许愿，我想变成东北人。东北人，我想变成一只兔子。兔子，那不还是毛绒玩具吗？呀，怎么着？听您这意思，是瞧不起毛绒玩具呗？哎，瞧您这话说的，不是瞧不起，哎，压根儿就看不上。哟，那您是什么材质啊？木头，意大利原装进口。意大利的什么木啊？朽木。嗨，不能雕。哎，怎么不能雕啊？前两天我就让啄木鸟给雕了，给您瞧瞧。哟，还挺精细哈，雕了个雕了个雕。雕了个雕。哎，你看这给我雕的。哟，您这声还挺脆。哎，哟，嚯！过生日一起闹，小熊脾气有点暴，买了个蛋糕找不到，总拿逻辑跟你绕。冰箱说话很奇妙，背后插头总是掉，小螺号它滴滴的叫，海鸥停了展翅飞。匹诺曹带什么？童话世界那一套。平生就怕啄木鸟，给他胳膊叼了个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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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叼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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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约还许不许啊？你许你的，许你的，许你，许你。我希望我能变成双开门的。我希望我的电线能够长一点，这样就可以到卧室玩了。我希望它可以再长一点，这样就可以去动物园了。我希望小朋友们就算长大了也不会把我遗忘。我希望大家都不撒谎，也没有人的鼻子会变长。
我希望啄木鸟都死绝。我希望我能变成一个人，陪在朋友身边。生而不为人，我很抱歉。我希望我们大家所有的愿望都能实现。耶！哎，但是除了啄木鸟死绝以外。啊，你小心眼儿，你想想品种吧。不是他的愿望，啄木鸟不死绝，我就死绝了。就是，他就啄木鸟得死。就算是啄木鸟不死绝，我也想变成东北人。哎，是不是只有我一个人不知道刚才是谁把灯关了？你呀。你把蛋糕叫成披萨也没关系，你过生日你最大嘛。好了，月许完了，我们吃。我们吃蛋糕吧。就算是啄木鸟不死绝，是不是只有我一个人不知道？你把蛋糕叫成披萨也没关系。